英国记者拷问中国蟑螂，你看看中国怎么看台湾？活在自泡泡里的台湾人必看。Since 2022, China has increased military drills around Taiwan. It's escalated since the new Taiwanese president was inaugurated in May. China is not a fan of him. Since then, there's been almost daily activity involving China's warships, drones, cyber attacks against Taiwan. China is getting ready to invade Taiwan, isn't it?为什么外国人比台湾人清楚？为什么一般台湾人会觉得那会怎样啊？无所谓啊，美差哦，关我屁事！外国人比台湾人更关心台湾吗？为什么 ？There is only one China. Taiwan is part of China, and the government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is the sole legitimate government.For the totality of China. 如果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有任何主权，那为什么一直在恐吓我们？我知道逻辑是一个歪来语，但是面子呢？给有面子吗？可不可以那么不要脸？可以吗？拜托，你们能不能理解？如果我听到这样的话，两岸同文同种，两岸彼此之间要和平相处、对话交流，心情一家人赶快。Do you think you can trust him? Well, as far as cross-cultural relations, you have to. I don't think he's pushing for unification. 像柯文哲就说友善交流，但我们也不要过度挑衅。我超北宋，应该可以理解吧？如果你在意台湾，中共要毁灭台湾，听到洗白中共的台湾人，你回北宋，理所当然吧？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清楚，只有一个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意思是不管你是台派或是中华民国派，你是蓝绿白，你就是一个他妈的台独，然后呢？台独可以判断死刑，分裂国家犯罪，法定最高刑呢是死刑。恭喜你哦！我不管蓝绿白，你们常常误会是不是民进党付给我钱？不过在我的影片没有在赞美民进党。不过每次我看到蓝白洗白中共，我不得不批评，因为如果你稍微在意台湾是应该的。The exact status.Between the two sides of the Taiwan Strait is the unfinished civil war back in 1949. 等一下，这个是什么废话？中华人民共和国已经建国七十多年，你们内战是跟中国国民党，不知道有没有人通知你们？但是中国国民党已经八年没有代表台湾的政府，所以内战这招完全不符合逻辑。你知道，跟你们内战的人已经快挂了，七十多年没有人开枪。哎呦哎呦，乖啦，你们已经。经营了吧，跑掉的难民已经融入台湾社会，已经变成台湾人了。你们内战的时候，台湾大部分的人属于日本帝国，跟你们完全无关。So, ever since the beginning of the 1980s, China does not want to use a war to solve this unification problem. 中国当然不想要战争，因为战争很贵，因为很有可能要面对美国，对美国军队可能会输了，所以打台湾不如卖台湾，卖台湾不如骗台湾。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你就是应该要 follow 我，为了避免被骗。You don't want to use a war, but you're surrounding it with ships, drones, cyber attacks, and making lots of threats.为什么这个外国记者比台湾人有种？为什么他比大部分的台湾人更清楚中共是谁 ？Each time when the separatists in Taiwan want to push the edge of the envelope, they will come.Across more and more demonstration of the commitment of the Chinese nation to eventually achieve peaceful reunification or otherwise. 这个跟台独无关，台独是从中华民国要独立，这个对中华人民共和国完全没有什么关系。而且如果我们要讨论中华民国要从中华人民共和国独立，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废话，因为刚好是相反，是七十多年中华人民共和国从中华民国独立。阿贝，因为可能你搞不清楚，中华民国是爸爸，中华人民共和国还是儿子，是一个他妈的不乖的儿子。所以阿贝不要说谎，他妈的诈骗。台独跟中共国无关。说实话，民进党不是一个台独政府，因为民进党是中华民国党。而且有没有发现，他们虽然假装和平，事实上他们还是制止暴力，因为后面说 peaceful reunification。Or otherwise.
or otherwise. 所以对那些会说，我们不要挑衅他共谋，你不要惹他嘛。有哪一部分你们搞不清楚？什么是台湾在挑衅中国？是中国在挑衅台湾？为什么你们硬要接受一个谎话？有什么事情你们搞不清楚？好意思说不要挑衅中国？哎，这个不是我说的，这个是他们自己说的。Your defense minister said anyone who dares to pursue independence for Taiwan will be crushed into pieces and face destruction. Sounds like a truly peaceful guy.That's a real statement. 挑衅台湾，恐吓台湾，想要打台湾，想要把台湾人变成中共奴，不是我，也不是台独，是他妈的中共。怎么会有台湾人会说？我们认为其实要跟中国交流。我能理解你非常多 M， 但是也不要强迫全台湾也要当多 M。I'm always amused with this phrase reunification because if it's one China.That clearly it's not one China. Clearly you're accepting by definition if you need to reunify it. They are doing their own thing. I'm always amused with this phrase reunification because if it's one China, that clearly it's not one China. Clearly you're accepting by definition if you need to reunify it. They are doing their own thing. 连外国人都知道统一是假的，会祖国也是假的。那台湾人呢？台湾人清楚吗？我不太确定And why this obsession with Taiwan? You are a country of 3.7 million square miles, a population 60 times that of Taiwan, economy 20 times the size of Taiwan. Why are you obsessed with Taiwan? Why not just leave them be? 为什么呢？因为虽然中共国非常喜欢说哦，我们都是一家亲啊，这些废话。事实上有其他的原因。首先，如果中共国控制台湾的芯片，可以控制美国。是因为你想要控。控制美国吗？啊，不然呢？还有，如果可以控制台湾，会非常容易可以压迫日本跟菲律宾，江海都是他们的。而且，因为如果他成功打台湾，会证明美国已经不是世界上最有影响力的国家，会让全球知道没有人可以反抗他们。12% of the people of Taiwan say they want to reunify with China. 12%.You can't get more unpopular than that. 真的假的？台湾12%的人口会想要统一吗？我知道台湾某一部分的人会觉得统不统一没差，但是想要统一12%，真的有那么多笨蛋吗？12%的台湾人会想要变奴吗？会想要被送到再教育？想要失去人权、发言权？想要牺牲他的自由吗？有可能吧。Maybe it's not up to the people in Taiwan to decide.About the One China policy. 阿贝，我们要分清楚你想要什么跟事实上是什么。例如，我会想要台湾独立，但是事实上中华民国还是管理台湾。你想要中华人民共和国管理跟压迫台湾人，不是事实哦。不管中国一直重复台湾人是中国人，事实上不是。当然，我们要看中国人的定义，因为对大部分的人，中国人等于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籍的人，不管。说多少字，只有一个中国。事实上，有一个中华民国跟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两个分开的国家，那是一个不能否认的事实。两个不一样的国民，两个不一样的宪法，不同年建国，那是一个不能否认的事实。所以他妈的阿贝，不要继续说谎，好不好 ？You're very blunt in your disregard for people's views, freedoms, dignity. You say that you don't care about what they think. 啊，不然嘞 ？After the reunification, everyone in Taiwan need to make a pledge.Whether they acknowledge there is only one China and Taiwan is part of China. And if they don't make that pledge, they're out. 如果中国真的骗到台湾，而且中国好像可以骗很多人，不要误会，不会把你赶走，不会送到再教育，就送到死刑。分裂国家犯罪，法定最高刑呢是死刑。你真的可以接受这样吗？很多台湾人不太懂，中共国不会相信你，不是你低头，你乖乖就没事，因为你没有从小时候被洗脑，所以中共国。我不会相信你哦，因为你是民主富二代，活在一个粉红泡泡里，会觉得台湾的问题最严重，房地产很贵哦，交通比较危险一点哦，根本不了解国外可以多残酷。如果你觉得台湾经济不景气，那你好好去了解一般中国人会怎么过生活，因为等到你变成中共国人，你的经济会比他们还差，而且这个中共狗狗还想要说服我们说中国跟其他的国家，例如。英国是一样的。Here, for example, in Britain, if you are a British citizen, you need to support the monarchy. You cannot say, no. No, I'm standing in Britain. I don't support the monarchy. I don't like King Charles. No, you cannot say, no. I just said it.
好尴尬，他这样打你的脸不会痛吗？或是中国蟑螂已经不要脸，好像是吧？ Each country is different. We are talking about China. China is very different. And China has one policy which is part of the constitution. 有没有理解这种矛盾？但首先要比较英国跟中国，再来说没有中国其实是不一样的。那当然中国是不一样，因为中国是一个独裁国家，台湾、英国是民主，中国是独裁，这个完全不能比较的国家。你知道什么是一个独裁国家吗？就是人民要水湿水滴小心，会一直怕怕。当然如果你去问中国人，他们不会这样说了，但是你不要误会，中国人非常小心他们说了什么，因为他们比其他人清楚如果他们说不应该要说的话后果是什么。你不知道因为你没有这样的经验，但是你不用怀疑，在中国如果你说中共不喜欢的话，你可能会被抓、被虐待或是直接去拘了。总的来说，中共想要台湾人变奴，乖乖接受只有一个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虽然这件事是假的，但是如果你没有接受这种谎话，他想要把你杀了。而且他们已经公开说，这个不是美国或是民进党说的，那是中共说的，怎么还有台湾人会说？我觉得同意不同意，我自己是觉得还好，我觉得要人民幸福比较重要。我真的不懂，所以留言跟我说。谢谢，请你不要放弃，感谢默默的支持者刘。不用客气，我最需要谢谢你，因为拍这样的主题我相信有意义，但是真的不简单。我没有骗你，我常常考虑放弃，回到教西班牙文或是做其他的工作。不过呢，因为有你们支持我，我会继续，所以真的谢谢你。如果你想要比较搞清楚台湾的状况、台湾历史、台湾身份跟两岸关系，你可以 follow 我为了看这样的影片。无论如何，台湾加油，我是 Jesus， 拜。